出来寻找传统美食的话，一定要跟老年人喝名字。苏州哦，兄弟们，江苏省苏州市吴江区开了40多年的老馆子，今天我们来打卡阿红私房菜，好多老年人嘛，那一个人可以吧？有卡座吧？有的，手工炒茶，手工套茶，哇塞，这是腌笃鲜嘛？对，腌笃鲜。这个凤爪是用猪翅烧的，下面是猪翅。我们来看看这边在干嘛？这个在烧麦，哦，这边在包馄饨。哎，这个肉馅里面还有什么？有冬笋，哦，有冬笋。这个一天要卖多少笼啊？一天有时候生意好能卖100-200笼。哦，这卤看了很粘稠，漂亮。苏州这边的菜单已经发展成这样了哦，每道菜都是动态图了。我们来看看他家招牌菜的价格。搞了已经43年了，今年44年了。8年搞的。我就是第一个个体户。那老年人都比较多哎，是的，对吧？这里本地人也蛮多的。就是本地菜，这是我们的本地。用猪蹄炖出来的，漂亮。筒子骨炖出来的老豆腐，这里面还放了雪菜、蒸三鲜、扣肉、咸肉、香肠。在无锡那边又叫通肠啊，香味在这里就爆开了。它这个菜它真的是有猪大肠的香味，而且它比猪大肠的口感要好得多。你看，紧绷绷的，拿筷子夹的，紧绷绷的。搞起来，小酒搞起来，来走一个。哎，又来了，这就是无比期待它的阿红烧麦，它其实里面是有汤汁的哦。就跟小笼包差不多，这个烧麦现在调得很清淡，里面还加了一点笋丁，因为它清淡，所以你还能吃出来一点笋丁的清甜。你看这个汤的凝稠度，就跟那个金汤一样的，我就直接上手了啊！哇塞，直接煮的软烂脱光了，那个香味都渗到骨头缝里头去了。好吃。咸鲜带一点味甜，主食在里面加重了这道菜的饺子感。有个小建议，就是你们有时候到一座新的城市，想吃一些地方传统菜的话，你们就跟着老年人后面走。老年人会吃会算，你想想多少年的美食经验，哪个好吃哪个不好吃，他们心里清清楚楚。老年人的算盘打得也比年轻人精，他个价格便宜啊，他个价格贵啊，他个价格虽然贵，但那个量大算得好得很。所以讲出来寻找传统美食的话，一定要跟老年人后面走。另外，吴江也是个好地方，这旁边不要吴江了，有几个大的古镇。你们每次到吴江来玩的话，可以试试这个阿红私房菜。来，走着。